喂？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哎，不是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你不是这样子的，你得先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最后你再这样，听懂没有？不是这样，你好好听我说，好好听我说，你得先这样，然后你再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最后你再这样，听明白没有？哎，你怎么就听不明白呢？我说的是不是还听不懂是吧？你得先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最后你再这样，这很简单嘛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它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哈，你总算是听明白了，就是这样啊，就是这样，